诗篇32篇，大笔架式的诗，过失得到赦免，罪过得到擦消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心无奸诈，上主无算伊有罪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我若恬恬毋认罪，就规日害害惨，连骨头都打去。你的手暝日重重刑罚我，我的精力亲像予热天的日头晒甲焦焦去。我有对你排列我的罪，无隐瞒我的罪恶。我一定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。你有赦免我犯法的罪，安尼虔诚的人日通找着你的时，拢着对你祈祷。大水泛滥，嘛一定袂淹着伊。你是我闪避的所在，为庇佑我脱离艰苦。你会用得救的歌四面为我。上主讲：我要教示你，指示你应该行的路。我要注目看你，眷顾你，毋通亲像马骡无知识，因着用马甲姜马绿色约束才会顺服。歹人会受真侪痛苦，毋过我靠上主的人有慈爱，四面为伊。义人啊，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；心正直的人啊，着大声欢呼。